小伙子，你叫什么名？我有什么啥？小雨，你全名？你姓啥？我给你买的新衣裳，你要不要穿？穿新衣服啊？开心不？哎，拿好，拿高点。俺姐来的时候哈，别露着头儿，露头儿。俺姐来的时候哈，除了给小孩买好多好吃的，还给小雨欣买了身衣裳。咱谁谁姑给你买衣裳，好不好？啊，这上面还有一个，这是啥呀？这是啥？蜘蛛侠。哦，这是蜘蛛侠。蜘蛛侠。花裤衩，举起来。这上面有啥？你让穿。呀，这个地方嘞，你脱了裤子再穿了吧。穿裙子不好看了，看不见你新衣裳了。俺一看你的蜘蛛侠呢，你穿裙子看见不？是蜘蛛侠呀，你叫你姑姑看看。这一回又下大了，孩子们，今天咱吃什么饭？吃了月饼还饿不？啊？你吃的什么馅嘞？我看看。做你的。那我这个呢？黑芝麻的，你是？还有坚果。妈，你吃的啥馅嘞？俺吃的皮儿。下雨了哈，可凉快。再不下，马上就要启动那个浇地模式。这俺家老二还不孬，还给我拿了一个嘞，这是精致5仁嘞。今天俺大脚家孙女这不学宴是吧妈？考上大学了，俺这边都办升学宴。俺中午吃的菜，这现在也不饿了哈，点剩菜，等会我熬点粥，弄点剩菜，吃行了哈。大雨哗哗下，怎么样？给进来电话。哎呦，放回家呢。又蒸了这几片5片，蒸熟了，它底下它都飘起来了，你看吧，底下空一块。下大了还捎雨嘞，俺这个劲儿一往，你看稀巴烂了。俺那叫筐子，煎俺熬的玉米粥，也不饿，就是渴了哈，当水喝。这是我的盆，这是小孩的碗。今天咱吃的吧，3个生菜，这是肘子、鱼，还有一个大瓷器碗子。铁锅把菜再热热就行了。小兔今天不在家吃，所以说也不炒菜了。真香，一屋的这个粥的味儿。好吃不，同学？哦，这丸子，大丸子、小丸子。我给你倒点鱼吧，懂吗？不用。上次你给我说的鱼，我还得自己把它撕吃。那吃粥的，猪头皮没吃，对吗？早饭点你吃了，我不用吃了。哦。我老子水服了，快点有洗4个了，快点了。这是鱼。啊，丸子，大丸子，妈妈给你倒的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粉白。这是什么呀？快吃！大熊，我写去。别吃了，吃饭。3、给我洗的。 2。你也给我洗。吃起来了，快吃吧。哪里？换过来。吃饭，快吃饭！今天你的姐姐都吃饱了，换过来。我再去倒把洗碗。快吃，拿勺子挖。哎呦，这么听话了？哎呦！俺还得人画地方嘞。但是我不认识鱼了。今天咱去参加人家的升学宴哈，人家小孩都长大了，好像我毕业就在昨天，吃个大肘子皮。你有这个感觉吗哈？上学的时候过上这毕业了业呢，也过上上学怀念上学时光。